那接下来我还要再补充讲一件事情，我就要离开视觉化分析。我建议各位，我们现在是不是你又从网络上下载我的档案？那相对的资料的来源，资料的来源可能又必须要去做改变。所以呢，麻烦请点转换资料。然后接下来你会发现，就是说这个资料的来源不对。好，所以第一件事情，你要先去修改全国人口三这张刚刚那一张资料表，它的一个来源，它其实在这个地方它就已经讲了，它说找不到资料夹。好，所以我现在我要一致错误，所谓一致错误就是到最上面这个步骤里面的来源。好，我们先点一下它。你看，它会先跳到这个地方，可是事实上是来源这边就必须要修改了。快速点两下来源。我们昨天放置的位置，我是放在本机下载，然后全国人口。哦，我把它全部都换位置了。我确认一下，哦，对，我又从四改成三了，好，所以是这个三，所以本机下载全国人口三，确定，确定，可以吗？然后，请你一定要到这边都是正常，好，请你现在先改来源。你应该也必须要去改，只要你点那个编辑档案，只要你点转换资料，因为这边是真的非常重要的关键。